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小韩。咱们的汽车底盘最容易发出异响，所以今天小韩就带大家了解一下咱们的汽车底盘都是由哪些部件组成的，然后这些部件坏了以后会发出什么样的异响。汽车底盘最容易出现问题，也最容易响的地方就是前面这个底盘，所以咱们今天先说一说前面这个底盘都有什么东西组成，然后这些配件坏了以后会出现什么问题，会发出哪种响声。大家可以看这个最大的这个呢就是我们的前托架，它是固定我们车身还有这个底盘件的最主要的配件，所有的底盘件都是和它连接的。我们先看一下这个三角形的这个东西这个就是我们所说的下支臂，也可以叫三角臂。它主要起的作用就是固定我们的车轮一边和我们车轮连接，另一边呢和我们的托架连接。如果这个三角臂的球头出现矿亮、出现磨损的话，我们在走不平的路的时候，它就会嘎噔嘎噔响；或者是这个胶套出现磨损的话，这个如果磨损量很大的情况下，我们跑起来以后踩刹车，这个方向就会跑偏如果哪些朋友的车出现这种问题，踩刹车以后方向跑偏，那90%的可能就是这个三角臂的胶套有问题了。这个呢就是我们的方向机拉杆这个是方向机的球头，它和我们的车轮呢是连接着。如果这个球头出现矿亮，我们在走不平的路段的时候底盘下面也会嘎噔嘎噔响，但是这个时候我们的方向盘会有感觉，会能感觉到这个响声。如果你开车的时候底盘下有异响，而且这个方向上能明显感觉到，那么很大可能就是这个方向机的球头出现了问题。这根金属杆呢，从车的左侧一直通到右侧就是我们的稳定杆。稳定杆两边呢都有这个球头一根拉杆，两头呢都有球头，下面呢和稳定杆连接，上面呢和我们的减震器连接它这一套东西主要的作用就是稳定我们的车身不让我们的车身左右晃动的量过大。本身这个稳定杆一般是不会坏的，因为它是一根金属杆最容易出问题的就是这个稳定杆的拉杆，就是两边这个球头如果这个球头出现矿亮，我们走不平路段的时候，特别是我们的车左右晃动的时候，能明显听到和晃动这个节奏是一样的嘎噔嘎噔这种响声，那就是我们稳定杆的球头有矿亮。还有一个就是我们的稳定杆这个胶套这个胶套也是非常容易坏的。特别是有些车冬天的时候，天冷的时候，我们走这个不好路段的时候，能听见底盘下面嘎吱嘎吱响那就是这个胶套老化以后和这个稳定杆摩擦发出来的声音。这个呢就是我们的传动轴，也叫半轴这个东西呢是传动轴的球笼，它会随着我们车轮转向的时候，它是会这样左右转动的如果这个东西里面的轴承磨损以后我们打方向拐弯的时候里面能听见嘎啦啦啦啦响直行的时候只要我们的车轮不动，它是不会响的只要我们一转向它就会响，那很大可能就是这个球笼里面磨损这个东西一般坏都是这个外面的防尘套先烂，然后里面的油漏完以后才会响，一般防尘套不烂，这个球笼是很难坏的。为了让大家更清楚的了解这个底盘的情况，我现在找了一套这个底盘的东西摆在地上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最大的这一块呢就是刚才我们说的托架有些车的托架上也有这个胶套的但是有些便宜的车它是没有这个胶套，直接是这个钢板固定在车身上。如果有胶套的这种车型你像这个底盘这个托架它也会出现问题这个胶套呢就已经损坏。如果这个东西损坏以后，我们的整个车开起来感觉这个车身非常的松散，那大概率呢就是这个托架的胶套有问题。因为这个每个车型的底盘结构都不一样，所以说它们的外观长得可能不一样，但是像这种结构的底盘20万块钱以内的车型大部分长得都是这种形状像一些豪华车的这下面这个下支臂或者拉杆可能会数量非常多所以说呢咱们今天主要说一下像这种家用轿车的普通的这种底盘结构。底盘上的东西最先坏或者是最容易坏的就是这个稳定杆的拉杆，这个东西大部分车辆都是最先损坏，因为它平常的工作强度是非常高的，我们车身只要左右晃动，它就受很大的力，所以说这个球头非常容易出现间隙
还有呢就是我们的下支臂的这个胶套，然后前面这个球头也是最容易坏的地方所以说咱们的底盘件主要就是这两个东西最容易出现问题。像这个减震器，一般情况下10万公里之内的，只要它不漏油，减震器一般是没有多大问题的。底盘件只要它出现问题，我们是都可以直接检查出来的。你像这个球头的胶套已经破损，我们一看就知道它已经坏掉了所以说这个底盘件如果咱们的车平常有什么异响的时候只要这个检查的时候没有看出来，不要随便的去换东西。因为这个底盘上的配件如果你不用原厂的配件，用一些副厂的或者是一些品牌的配件，它的寿命和原厂的相比会差很多。比如说原厂的一个下支臂，我们可能跑20万它都不会坏，但是如果你用副厂的或者是一些品牌的件，可能2万公里就会出现问题。所以说今天小韩就是想告诉大家底盘上的一些大概的构造，然后平常我们如果出现什么异响，可以大概知道是哪个地方容易出现问题。好，今天小韩就和大家讲这么多。如果朋友们的车有什么底盘异响，可以在评论区发出来，小韩呢都会给大家提供一些建议，供大家参考。好，谢谢大家的观看，谢谢大家，再见。